好，同学们，我们今天一起来做一个仙鹤。第一步，先把这个纸折成一个 hot dog， 展开再折一个 hot dog， 对吧？热狗，叠了两次热狗以后，把它翻过来，反面的方向做一个tacos， 翻过来再做一个 tacos。两个 tacos， 两个 hot dog， 够吃的了吧？对。好，然后我们顿住这两条长的线，这两条中间的线往里推，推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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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，推出一个新的小方块，整整要比它小，是它的四分之一的这样一个小方块，然后给它推齐，让各个地方都对得很齐很齐。好多时候我们同学做不出来，就是因为我们推的不够齐。你看看现在这里有一个尖尖，这里有一二三四四个尖尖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四个尖尖这个方向，以这四个尖尖作为一个尖尖，作为尖尖折过来，能看清楚吗？刚好是把它对着折过来。这边也是同样的方法，这一条线变成一条平平的线，再折一次，折了两次，好了吧？翻过来，第一次，第二次，折了这样两次以后，我们再看一下啊，后面还有一个小尖尖出来，对不对？是一个尖出来，我们在这儿折一下，刚好对住这一条线，刚好对住这一条线，折一下。这条线其实没有什么重要，只是为了让它待会儿在折纸的时候好折。就轻轻地折一下，把这个纸放回来，打开，又变成一个方块。变成一个方块以后，再给它展开。这个时候你已经折过一次，就对住刚才折过的这个印儿。好，轻轻往下摁。这里是不是不好打开？没关系，把手指头伸进去，往里捅一捅，它就能打开了。你看，它张大了一张嘴巴，对不对？对齐一个，同样的另一面也要给它对齐。第二个，哦，杨老师这一次做得这么漂亮，把它翻过来，同样把这个方块打开，大嘴巴张开，张开用手捅一捅，让它刚好特别舒服，捅一捅，哎，好，这块没有捅对，如果你没有捅对，它就不舒服，它就不能够叠好。按下来，按这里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我们费了半天力气，到最后在这里都给弄坏了，就非常可惜，对不对？第一步好了，第二步也好了，好了，两个都对好了，我们再给它对得齐一点，好不好？对齐了以后，把这个角往里推，合过来，下面这一条往外拉一下，合过来，哎，就变成了一个这样长长的尖角。翻过来，翻过来以后怎么样呢？其实也不用翻过来，这样折过来以后呢，把上面这条腿拿上去，把后面这条腿拿上去，就变成了一个什么呢？变成了一个金字塔一样的形状，对不对？变成金字塔的形状以后就差不多了，一条腿里面的藏在里面的一条腿往下蹬一蹬，藏在里面的另一条腿往下蹬一蹬，现在就不是两条腿了，这一条腿就变成了仙鹤的头，看到吗？仙鹤的头，这一条腿变成仙鹤的尾巴飞。哦，怎么不能飞呀？我们要把手指头伸进来，看到吗？这个手指头伸进来，这个手指头伸到这个里面来。不要着急，不要跟我说杨老师我不会做，谁都不会做，一开始都不会做。把手伸进来，把手顶到这个里面来，顶到这个里面来。好，轻轻的给它松一松。哎，现在你再瞪瞪看，它就会飞了，对不对？这样我们的一个仙鹤就做成了，它还能站在这里，是不是很漂亮？